今天我的主题呢，主要就是我们来研究一下不明立场是什么啊。那还有呢，我要说超常现象，那不是以比较一个物理学家的立场来说啊，你感受、感应都很好，但是呢，如何有一天我们把这样的一个研究带进主流科学领域，这一个门槛是相当高的啊。OK， 这个是演讲的纲要，我就不一一说了啊，再节省一点时间。好，那我想大家都是想修行或者是修行到相当高的境界的人，那我想在座的所有人对这些问题一定非常感兴趣，而是我们都一起想找到它的答案的，那这个是一般我们忙碌的社会人士一般不太会去想的。我们都太忙了，没时间去做这个。但是这个都是非常根本的啊！我把它列下来啊，更苦的宇宙人生问题，我们到底是谁？生物学家的说法，宗教家的说法，到底是谁？我们为什么在这个地方浩瀚的宇宙中的一个渺小的太阳系里面的第三颗行星上面？这是很奇怪啊！那我们生前死后到底是什么？死后有吗？那生前又是怎么样？那为什么来到这里？是不小心签了一个合同，买了一部车子就在那边开吗？那个车子就是我们的臭衣囊，对不对啊？那有钱的就买到这个双 B 的，没钱的就买到玉龙的就看你的业力多好，对不对啊？你的存款簿有多高？还有轮回转世有这些事吗？在佛教时常谈这个六道轮回，但是呢，怎么去证明它？怎么去确定它是有的？这是不容易。再来就是神佛存在吗？要是有的话，它在哪里？它是非常浩瀚，我们是它肚子里面的一个原子，所以感受不到它，还是它在别的地方？希望今天我可以跟你们分享一点。再来灵异跟特异功能现象属实吗？当时因为我还没有接触过，所以我是还蛮怀疑的。不过现在我是100% 被 converted 我是非常相信，因为我经验有一些再来就是幽浮上次这个吕博士有谈到幽浮还有外星文明到底是地球的这一些这个大国他们的军事武器，还是真的有高次元或是外星球来的这个幽浮跟外星文明有来过地球吗？物种是进化还是创造来的？现在还在吵嘛，对不对？达尔文说是进化，那宗教家就说那不是那是创造。其实两个是要并行的，只靠一个不行。人类能够遨游浩瀚的宇宙吗？更高次元时空有没有存在？时光旅行是不是可能的？最后最根本的就是人生到底是什么？有人说是一场梦，梦幻泡影这个《金刚经》说的我每天都在做梦，今天又在梦里面但是这梦又是很奥妙的。你说在梦，但是你闯红灯还是要被罚个几千块那还是很现实所以梦中有真，真中有梦，对不对人生到底是梦呢？是一个剧场呢？训练营呢？一个游乐园呢？买了一张80年的游乐券呢？还是一个实验室每个人都可以根据自己人生的经验去参悟，但是最后到底有没有一个实相跟真理？哪一个到底是对的？我想大家对这个问题都很感兴趣。那我也很感谢上天，就在11年前让我有一个机会开始踏入这个领域去做一些了解因为我是学物理的所以多多少少呢，我跟各位介绍一下，以现在科学界的了解，宇宙万物的起源还有所有的作用力是什么？不可思议的，虽然我们人类在地球发展也没有说太久，但是经过也许是上天安排爱因斯坦说最不可思议的是这个宇宙是可以被理解那人类真的是也是相当努力特别是过去300年来，经过科学家努力，我们可以把宇宙的所有根本立场跟物质都掌握得相当好
除了灵异现象，我们今天谈的主题之外的东西，几乎都可以用现在的科学解释了。我们有电脑块的粉，我们又有这个display panel， 又有飞机啊，又有这个太空梭这个背后的所有的解释都可以靠现在物理学家所把它认定出来的4种立场来解释。那第一个呢，被人类找到的立场是什么？重力。再来就是电磁力。电磁力就在1800年、1900年就非常很大。那到 Maxwell 整个把它整合起来。我们日常生活所接触到的最有用的立场就是电磁力。除了重力把我们绑在地上，让我们可以走路之外，还有这个背个背包很重，跟 complain 有时候爬山那么重之外，绝大部分都是电磁力的作用。那比较少用的呢，就是原子核里面的强作用力。它把这个质子中子绑在一起变成原子核。那旁边还有电子绕着外面就是有原子有分子。那分子再组合就变成所有的物质世界。那有强作用力跟弱作用力。那当然以一个物理学家来说，你一定会好奇对不对？难道宇宙就只有4大立场吗？那对一个做科学研究的人来说，一定很无聊，对不对？未来1000年，人类还是要保持着这4大立场，那有什么创新可言？所以你一定会想说，是不是有第5个立场会存在？这是很直截了当就会问，对不对？但是不是问就那么简单你要把它证实、掌握到做实验做出来，让它可以重复，而且它所有的特性、性质都能够把它理清出来。有一天，也许靠第5立场，汽车不需要有喷气，也不要有一个螺旋桨，真的就浮在空中那是亚特兰提斯帝国嘛大家都知道那说不定用水晶可以传来无比的能量也不要用汽油把地球搞得一塌糊涂二氧化碳一大堆要温室效应。说不定真的有第5立场，当然有第5就有第6就第7了这个未来会有。但是人类以科学家努力了数千年下来，目前就是4大立场跟各位分享一下。再来，你有了立场之外，最重要的就是物质世界是怎么构成的。那人类也是蛮厉害的经过了这么几百年的努力以后呢，发现所有物质世界的东西就可以由这个表这个图来显现。比较重的都是由夸克来合成，另外还有氢子氢子像氢子就是有电子还有电子的微中子muon的微中子这就比较少见，都在高能物理。那电子是我们常用的那你可以看所有的目前所知的物理现象、物质世界，通通可以有这么简单的来把它归类出来它们的组合就是形成我们看到的所有万物那好了，问题又来了，难道都只有这样吗？靠这些可以解释我们刚刚试着想回答的问题吗？人类可以遨游宇宙吗？我们的生前死后是什么？灵魂存在吗？似乎蛮难的，因为这里面根本没有一个公式写个灵魂在里面对不对？我找遍了物理的书，没有一个变数说那个变数代表灵魂，或者那个变数代表心智那我们说这个心电感应或是心物合一那个心智好像没有在 equation 里面对不对？没有 equation， 那你怎么办？那是不是最好要再加一个叫做 spiritual 精神的质那也许是这样，或是 God's particle 但是物理学家讲这个神的粒子根本还离那个太远了，它只是基本粒子一种，并不是它真的很高深所以有意思的是说，除了这些基本粒子之外，是不是还有一种粒子呢远超过这一些？那可以呢来解释我们想讨论的一些这个玄学灵学道学佛学里面谈的东西，甚至于超自然的一些所有现象那当然这个问题是很大，我也不敢想那么大，我只是希望说努力看看是不是有这个可能。好了，我们有宇宙间的作用力，我们有宇宙间作用的本质的物质的形成都有了，对不对？那来看看整个宇宙到底是怎么样，这是人类的理解而已那人类的理解其实只是宇宙知识的一颗沙都还不到
爱因斯坦曾经有讲过，待会我跟各位说一下。人类的理解呢，就大概150亿光年，有些人说135亿光年这个测量上不一定很准。那时候有一个宇宙中的有一个基点一个奇异的点，突然充满无比大的能量，无穷大的能量，那边就爆炸了。爆炸了过了10的负4次方秒这个非常短的时间呢，就开始原子核就开始形成了那个夸克那一些就开始组成这个质子、中子、原子核。接着100秒的时候呢，电子就绕着它转了，就开始有原子出现。原子再组成就有分子也是很快从这一边到这一边就100年再过了差不多千万10万30万年那宇宙间到处就充满了光那到什么时候再开始有星星形成呢？就百万、千万、亿、10亿，大概10亿年的时候这一些呢气体分子慢慢累积就形成各式各样的星云我们看到的这个恒星行星太阳系统一直在发展到150亿年，在一个奇妙的蓝色星球上面有一群人就在那边想，我是从哪里来宇宙到底是怎么回事？很有意思的那更有意思的是，这个之前是什么？勇敢的人要去问这个问题，对不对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宇宙后来形成了那就有很多的星云各式各样很漂亮的掉在天空上有望远镜都可以看得到那你要是肉眼也可以看到很多的星星我们本银河系就有几兆的星星那整个宇宙又有几兆的星云那一个星云里面就是几兆，这讲起来是不可思议那我们有看到了宇宙，那后来当然就接着就要谈时空了那我们宇宙也有了这作用力也有了，粒子也有了，对不对？那这根本的这个宇宙到底是什么？爱因斯坦他那时候提出广义相对论，他说宇宙呢是没错，是3度空间1度时间，但是跟牛顿说的宇宙是不一样牛顿的宇宙三度空间是 x y z 都是线性的，都是永恒的。另外有一个轴是时间，一直往前走那不同的时间记载事情的先后次序爱因斯坦讲一句话，上天之所以要创造时间，是不要让所有的事件都挤在同一时候那基本上呢，他是说3度空间1度时间还有它的相对论限制我们速度最快就是光速，不能超越它这个我是很喜欢把它突破，因为不突破的话，我们人类永远没办法加入宇宙文明的社会，太慢，对不对？你要传一个信息，不要说我们肉体要飞到那里了，当然要通个信息给耶稣，耶稣再送回来52000年。你拜托，你说祷告明天我去台北安不安全？你等吧。1000年声音怎么回来？不可能的事。那这是相对论这么说的那另外呢广义相对论又讲了一件事，也违背了我们这个6大神通的概念虽然呢时空是可以扭曲，但是呢时间永远是同一方向，你没办法往回走那也不能说直接跳到前面它这个似乎只有一个方向永远是往前。那这个当然是跟佛经所教导的有一点不太一致因为我们宿命通代表什么？对不对你就可以到未来，到前后神足通也都是可以travel时空那当然这个科学家还有特别是理论物理学家，他们想象力也是很丰富的就用超弦理论就推出来说宇宙呢真正的不是4次元时空可以到11维有各式各样的这个理论在谈那么他们也谈到宇宙的形成有各式各样的方式大爆炸可能不是单一种而已可能有不同的方式可以来形成那各位感兴趣想知道宇宙里面的一些奥妙可以去看一下那个 Steve Hawkins 的书他也翻译成中文了，还蛮不错的叶礼华翻译那想去看一下影片的话，网络上也有免费的他有讲 The Elegant Universe 都可以去看这个呢其实跟科幻小说没两样你们也用实验实证的话，就是等于科幻小说。但是今天希望能够透露一些不是科幻小说的
是从上天传来的信息给各位。